来，我们开始上课。下面大悲第三页，第三页。你这个是在玩后面，东西东西哈，拜上面前感谢。你家里下课以后，等于你的房间，你去房间以后。唔通讲话，你若要讲话，出来外口讲。咱要保持我们的寝室的安静。你讲啊，遮早你外头困，我见你若外头困哦，你伫外口咖啡厅去坐。但你入去寝室，即集体生活啊，大家迄个公德心拢爱照顾到。小声讲话也不可以，入去寝室你再讲话。啊，你呐，身躯顶啊，尤其这个寝位哦，有奇怪的味道的人，家爱煮毛，爱去洗。你们哦，哦，我规间人拢夹烟鱼的味啊。我是讲真的呢，这是不是你看，这是个人的迄个卫生的问题。因为咱即马安排头对头，啊脚对脚，啊卖讲话，啊就去困。因为我们明天还有一整天的课，咱明仔载赶快七点半开始上课，一直到晚上的九点半，课是真重啊。但是我都我们在很短的时间内底，将这常识给讲予咱讲明。尤其那个上那个国会预算的审查，那国会预算的那个编列那边，那几节课啊，是咱的重点，所以你一定要做笔记。你能想讲，你来混时间，安尼就要去做议员啊？我再讲一遍，我们不是中华民国体制内的议员，是咱台湾民进入台湾政府的议员。我们要截然不同的样貌，我来台湾人来看，好不好？好，拜托。第三页，李宗仁在国共内战末期，以中华民国总统身份关切美国之对台政策，认为宁可台湾是在友邦的控制下，而不是被由苏联所控制的中国共产党所取得，并认为台湾已由美中所共管，而美国如不赞成此提议，尽可依征服权接管日本台湾领土。美国可以承诺在未来会将台湾回割与中国，以避免遭控诉违背开罗宣言，履行将台湾归还中国之道德义务。各位，这个道德义务已经被华理打破了，因为中国的蒋介石他所答应的事情，毛泽东违反了，他去侵略邻国韩国，发动朝鲜战争，所以开罗宣言已经无效。咱过去是真侪文章内底啊，拢讲啊真清楚。然而，美国对将台湾归还中国的道德义务，已经变成阻止日本台湾沦为中国共产党控制的责任。诚然，中国军事政府只是表代理美国征服者美国杜鲁门总统执行占领日本台湾领土，而美国依战争法，对台湾确实是有可行使的占领权利，但是美国也应该履行占领义务，以为其法理责任。这个占领义务就是我们控告美国而打赢美国的官司，就是要求美国来履行法理义务。中华民国政府败退逃亡以后，于1949年12月间，李宗仁总统是以华理中华民国总统身份，经由香港流亡至美国，而由中华民国李宗仁总统
要选择日本台湾，以流亡身份顺便宣示主权，显见日本台湾领土在当时并没有按照开罗宣言而归还给中华民国，而蒋介石元帅则是以代理杜鲁门占领日本台湾的华里军事总督身份流亡至日本台湾，这才是中华民国真正的身份，蒋介石的真相。所以各位请看我讲，咱台湾课本历史，尤其媒体拢讲白贼，咱即卖所看到的，这是咱真真正正台湾日本台湾的真真正正的历史。所以你想看卖，咱看到美国从这个真正的代志，拢骗伫全世界的人的面头前，当然美国爱遵守。所以希望咱在座各位坚定我们自己的信心，努力把我们自己本身充实，然后等待接掌我们台湾后摆的这个未来的管辖权，由我们台湾民政府来接管。过来第三页的最后一段。一、国际间的认知，美国以军事武力解放了日本台湾，日本对台湾有特别责任，而只要蒋介石蒋元帅还在，根本就不可能有建设性的作为。美国即使依照战争法对日本台湾有占领权，然基于开罗宣言的道德义务，还得顾虑蒋介石的存在。在旧金和平条约生效后，开罗宣言即走入历史。而在蒋介石过世以后，美国对流亡中的中华民国政府应该已经不再有情感及义务的牵绊，应该可以有一些建设性的作为。那你看这边美国开始有建设性的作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咱台湾民进路以林志森带领下的228位控告美国政府而得到胜利。这够了，咱真正是，我们这样是千反会当讲吼，到最后已经退到最后一个面对面大为悬崖，这个最后的一秒钟啊，我们台湾人解救了。所以我也很欢喜，我是感觉讲这不是我的功劳，天佑台湾，老天爷帮忙啊！老天若无帮忙啊，我嘛无可能去建设。啊，咱国语你嘛无可能建设这个所在啊！所以恁即摆这三天两暝，我希望恁一定要按时上课，按时下课。你别讲干外课，所有的人的课拢从赶快。因为到结训的时候，最后一堂课准备检查各位的笔记本。你有记笔记的笔记的人，基本上就有50分。因为表示讲，你若袂记哩，要过一个笔记本不通打。我们有理由跟美国这样子，所以呢，笔记本是很要紧。过来，第四页的第二段，1949年。末的菲律宾政府基于安全考量，认为日本台湾已由美国而非中国共产党所占领。然而时过境迁，讽刺的是60年后的菲律宾在2009年12月12日与其所举办的地球小姐选美的网站中，竟然将日本台湾称为是中国叛乱之一省。这意味着菲律宾已经不再忧虑日本台湾未被中国共产党所占领。其实不只是菲律宾，世界各国包括美国皆依其国家利益而制定反共或亲共政策，也因此凸显日本台湾急需要法理迈向地位正常化，以制止被国际社会政治处理掉台湾。各位，你来看我这吼，确实是不太凶，因为一个中国政策，所以我们一直在讲一个中国政策，台湾民政府赞成。所谓的一个中国，就是表示中华人民共和国这是一个中国，我们承认。但是，
台湾就是台湾，台湾就是日本台湾，是属于日本天皇的台湾，跟中国完全不搭嘎。所以咱都要讲出来，我们台湾民政府不留学，他们讲连汉也留得很少。我们能够，我们台湾人来建立我们自己台湾所建立的跟日本赶快的 Commonwealth 邦联啊，他们讲这是世界的奇迹啊。啊，这个奇迹不是由我一个人，是由四千个台湾人共同来打拼来完成，好唔好？好。我继续第四页，美国将与中国共产党敌对的中国国民党顺利引入台湾以后，形成中国国共内战延长至日本台湾。毫无疑问，所谓台湾问题，根本就是美国所一手导演的荒唐戏码。美国方面在韩战爆发之前，一方面美国确实有不打算军委蒋介石防卫日本台湾的讯息，然而另一方面却也认知，如果日本台湾由美国军事占领，是免于落入中国共产党的唯一保证。即使在68年后的今天，此认知依然正确。美国确实没有立场军援在日本台湾流亡的中国国民党蒋介石主席对抗中国共产党。然依战争法是不能不军援代理美国征服者，美国杜鲁门总统。你有注意吗？征服者不是美国，征服者是啊，总统哦。所以这个总统要对谁？天皇哦，不是对日本政府哦，要对天皇哦。占领日本台湾领土的军事总督蒋介石元帅已履行保卫台湾的占领义务。中华人民共和国自1949年10月1日建国以来，未曾进犯台湾领土，致使美国没有机会展现其对日本台湾领土有占领权的真面目。事实上，美国是一直在保护日本台湾，然而却将领土和人民分开处理，这是本土台湾人深以为憾的事情。各位，请你看我遮，这点的重点，就是讲中国将来唔捌侵略台湾，将来唔捌怕台湾，因为中国的国战清清楚楚，台湾唔是伊的。伊即摆咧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还是讲台湾的问题，爱为全部的全体的中国人跟台湾人民共同来决定。你讲讲实在是讲笑话。伊家己知影，他自己知道，但是问题是台湾人唔知影，所以讲这句话就是要骗你台湾人。所以台湾人很可怜，你没有办法，因为台湾68年的国民党嘅错误的教育，让你台湾人这个思想到今日啊很难的转过来。但是我要甲咱各位讲，咱大家爱坚持，咱唔免惊见笑，遇到问题就是。用这个法律和对方讲清楚，咱不是讲拢无结论啊。咱即马的身份证嘛，才有20000份，即马讲嘛已经真进步。美国是希望咱旅行证件发的时阵啊，上台是讲要有100万份，但真真实上我们100万是做不到。后来我们经过谈判，5万份的旅行证件，所以呢。咱即马身份证吼，大家拍拼啊，听懂没？在座拢是议员，你冇责任呢，你们也有责任，至少爱介绍1位到2位优秀的人员进来台湾民政府，来协助我们共同来接掌台湾政府的政权呢，对不对？对。好唔好？好。各位亚秀，您当大爷吼，大家拢互相看。我就袂晓嘛，我无讲，你家讲。我希望讲你会当甲我讲一个较好的意见哦，啊，真正做袂到的时候会当试下呢。啊，敢若巴肚疼，以后毋知啥物疼呢？我讲，会讲喙齿疼袂歹哦，因为即摆年龄较大啊，喙齿较会疼。好嘞，
1949年12月6号，英国驻台大使洪领事馆发出备忘录，至美国国务院表示，英国方面对日本台湾的看法，也是只有美国大幅度而且长期承担保护台湾责任，才能防止日本台湾沦陷。然而当时并不能期待美国国会会有美国会有所表示。这列话哈，在中华战争结束的时候，美国国会啊，足切咱台湾的，他很讨厌，想啊，我们跟他战争。即卖呢，台湾人兵一个兵，他往伊中国去，就是讲台湾人是中国人，啊，中国人有美国的国迄个即个国会含中国人真好，各位，咱爱有干好嘛，我们不是中国人。美国人绝对袂对伊台湾人好啦，绝对是对咱台湾人敌视。咱规要行出这条路，就是用啥法律，甲控告。只有控告美国一条路，我甲各位讲，这真正是咱最后的一条生路。咱若在座各位有体验到这点，我们就会成功，我们就不会失败。所以各位，我伫这个所在。语重心长，哎，我们讲一讲。咱初级班、高级班，把你点招、职务点招拢通过。即班已经来做议员，这个会啊。我们只要一准备完成，美国甲咱讲，他的第一笔预算就会给我。但是你唔通想讲，这个预算的话，你就要领薪水。你卖先想你的薪水嘛，爱哈为百姓设想。为变现来设想，你先卖为你的薪水来设想，你的薪水啊，早晚一定会好些，你明金金。但是你们的心态会影响美国当局的决策。当然啦、啊，我也相信有一挂反面的人，还是潜伏在我们里面的人，会伫你内底来制造一些莫名其妙的谣言。问题是说你会不会动摇，你会不会因此而改变。例如今年一月，我告诉你说今年一月11月26号要投票，如果我们能够看看实际有4000名国际办的时候，我要跟美国说停止选举，本来我伫想讲，咱做平台，你刚刚咧酒店开会议啊，大家酒店甲我讲，我们一定负责250到300位，各位，做伙来拍拼，好不好？好。美军已经进来，我相信这边的直升机队，美国的直升队，那个直升机的那个车队，那个。机队有真侪人拢有看过，有15只，啊嘛有20只，拢足大只，来你到海军陆战队。伫土下你不一定看会着，但是伫顶端你不一定看会着。我来问看卖啊，您最近这三天有看到直升机群15、15只、20只，请你举手。好，谢谢，就感谢。这表示我唔是话讲，各位，你若普通时，你看到这，你袂感觉。但是即摆，伊中华民国撤销伊足侪组织嘞，伊个官方网络你有看？差不多150几间，要到200个组织啦，拢总撤销、撤销、撤销。啊，有人讲啊，撤销会阁变做新的，歹势。到今日，你拢无看到。所谓的立法院，我通过新的任何的东西，所以美国有在给咱帮忙，美国有在协助，别人看无不要紧，台湾民众的所有的人一定爱看我。最近我嘛看真侪代志，因为尤其时间愈来愈短。
他们讲我会紧张。有个人讲，那就中华民国来接的时候嘛是安尼，双手空空来啊，带一斤下来啊。啊，即马台湾有受过教育吗？有四斤下应该绰绰有余。问题是台湾人的心态已经叫中国全面污染。碰碰公平差，爱做官。当然，这几点全世界人拢有，但台湾人特别多。你若看讲爱钱惊死的代志，你想看卖？今日你不一定看到美军，所以你的面头前给你算100万，讲你呐。全世界讲叫做脱离台湾民政府，我给你100万，我相信。咱在座也有很多人会甲提起100万，是安怎？因为讲，美国我都无看，100万我有看诶，我变100万。各位，所以就是安怎？咱讲我们一接党政权，新台币40万换1块钱，可以我都甲你收买。以前100万的时阵，才剩2块半。所以你不能想说40万换1块，我们不会实行，不会实行。我在这个所在跟各位再讲一摆，我后摆不要跟你回答。我以我的生命、我的人格宣誓，我们一执政以后，我们会先使用美金，然后会宣布40万新台币换1块钱的正台币。我若无做这个代志，我的良心会不安。卖过给他们，因为吼、哦，有人我不爱相信啊。秘书长敢真正讲过对啊拜，我讲对对对拜，你才要相信。我所讲的哪一件事情没有兑现？2011年卖疫苗80万，行。中华民国停止征兵实现。1年6月到8月，美国要入来台湾实现。我所在这里所讲的重大的政策，没有一件事情没有兑现，所以40万换1块钱，这是转型正义。1946年，1949年10月15日，中华民国硬是改变一块，给咱换4万块，咱是要哪免交外倒转来？所以你若准。无台湾，民进无台湾，政府的身份证，我们一定不会让你办。当然啊，我们一执政，每一个人会当去户政事务所去签着身份证，但恁的身份证后壁拢号码，咱的规定几号以前会当1块换1块，几号以后40万换1块。这个时代，我再一摆很郑重的声明，以后我不愿意再回答。你卖过来讲爱会乱爱啥，迄种不要紧。你会乱，迄当我有枪啊，枪毙啊，你来乱看咩啊？那鞭刑啊！你甲看预备会议内底有一个叫做第二个社会秩序保护法，你有看无？社会秩序保护法事实上就是变相的禁烟法。你来乱玩看卖，严重的话枪毙，不严重的话，隔天就马上就鞭刑。你乱你乱一摆，拍一摆，乱一摆拍一摆，看你尻川皮较硬还是皮鞭较硬。来，过来，第5页第3段，由美国。由美国负有保护日本台湾领土责任的事实，即足以证明美国对日本台湾领土确实有占领权。日本台湾领土
并没有依照开罗宣言而归还于中华民国，这是广为国际社会所周知的常数。唯独中国两个中国到今天还没有领悟。其实他不是没有领悟，因为中国人做法低下低成家的，所以今日不得出来。我相信每一天咱伫演讲的时阵，中国有几啊千个伫网上有看到咱的网络，他们不能不知道。中国的高官的政策也在改变。第六页，中国国民党政府并不受台湾人的欢迎。一般的观点是，这个政府已经不复存在，回国的了。大权是落在并没有官衔的蒋介石元帅、东南长官钱程以及秘密检查，只有一小撮的忠诚追随者、追随者。本土台湾人经日本五十年之统治以后，着于政治，而且没有组织，令人不可预测。然而，228事件暗示本土台湾人可能经常会有骤然发生的群众运动，追求任何有助于自中国国民党政府恶劣政府解脱的基本目标自治或者是独立。美国继续提供美元与无改革之中国国民党及支持其军队，将延缓或者阻断本土台湾人自己的期望及强化中国共产党的争论。美国如能明白宣誓协助成立台湾民政府，选定将领或者是领导人，在美国军事援助之下，应该迅速能够制止中国共产党的发展，以及加强台湾民政府的抵抗力。有如吴国桢的台湾当时政府会获得较多台湾人及中国人的合作。各位枪兵看我家，这个所在台湾民政府事上集中下，提供台湾行政长官公署，以及秘密档案的意思的观点。经过几年，2008年二月七日，咱本土台湾人才正式成立台湾民政府。所以，看不过我们是，当然，他看我希望他满足，但是满足不要紧，刚好在最后的一秒钟，我们成立了台湾民政府。所以咱台湾人这么样辛苦，经过初级班、高级班点招，啊，过来这个议员上课，他们讲对各位这么样认真、这么样打拼，我认为我替台湾人甲各位感谢，谢谢各位。美国开启台湾地位模糊化的原点，就是混淆了台湾民政府和中国军政府。日本台湾领土无论是由美国或中国军政府占领，依照国际战争法都必须在日本台湾占领地设立台湾民政府，并负有保护当地无分族群人民及其生命和财产之责任以及义务，包括抵抗中国共产党的犯台的军事行动。美国战争史上并没有结合美国军政府及占领地的民政府而成为美国殖民地的潜力。美国纵容中国军政府结合中国流亡政府成为中国殖民政府，而从而永久占领日本台湾领土的企图，是严重的违反战争法。所以各位，你看到这段话，你就知影，台湾若要变作美国的51州，是绝对不可能的。这讲话真清楚。啊，台湾要独立，也绝对不可能。这秘密档案是我和美国当局经过讨论，然后才下台。您会当来做参考。来看第七页。现今的情势下，
在蒋介石元帅及中国国民党政府的文武高官官员，只有在美国支持下获最后胜利，而有面子凯旋返回中国后，才会接受美军占领台湾。未经协商的占领出局，或许会遭中国军队的反抗。各位，来你看看看，是安怎？美军即摆入来台湾，啊，美军入来台湾的时阵，金溥通来台湾，伊当时讲伊要处理台湾的国安事件，就是讲美军要入来。咱有同志伫花莲去拜访海巡署，啊，甲徛卫兵，遐所谓的中国中华民国的兵啊，伊甲伊问，伊本来拢没有带武器，哎，这两天啊，美国入来讲拢总带武器，但是你嘛会去发现一个代志，真侪兵营内底已经拢装无人。已经全面的撤退了。啊，若照遐中国人的兵啊，他别讲对美国拢无真好的印象，所以谁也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开枪。但是美国有甲中华民国讲，如果中华民国的军人胆敢开枪，美国必定回击，而且会把他们歼灭。所以，这个很出事的今日，咱这么多台湾民众的这心愿，不是刚刚各位直接去想的。20号，咱还有一期的参众议员的这个叫必备会议的，那个叫做开会。咱即马有予各位看到这个条文啊，你也让你甲看，你们可以修改，修改了以后。你们交到我们的中央办公厅，我们会给我们的法制局当作修改的参考。然后，以7月19号，中央的参议院跟参众议院，我们要召开第一次的参众议院的大会，审查这五个法案。啊，这五个法案一通过以后，各位，我们就已经开始逐渐。完善，各国的一村，各州的内阁、参众议院的议会的议员，他郡守、郡内阁、他郡议会，都把它完成。所以我认为，咱奶奶较怕变，我们希望能够在11月26号中华民国被投票的以前，将这边的选举也停止，因为不算了，对台湾人没有任何好处。不算，我们台湾人不知道什么家伙，所以台湾未当讲，因为国民党做了歹，啊，民就要搞民进党。其实民进党是中华民国民进党，是共款，阁是中华民国系统，对咱台湾人绝对不会有好处。你伫中华民国宪法内底宣誓，你怎么可能改变我度？世界上无一种的法律讲会当变到你家己宣誓宪法，这是我们一直坚持中华民国不能存在。所以民进党讲，阿马逼军机吧，我们就马上改成台湾民政，对吧？逼军军机吧，你来改改，你为什么不改？他们根本已经假低就是低头。他们有尝到甜头了，因为你中华民国制度以他的选举有甜头啊，他做哪政，伊太平，戆的是我们台湾人，所以咱自家的想过，你的头脑要做清楚。你不管你行，你起码已经几岁，各位，你拢是为一岁开始，为咱台湾民众开始。咱过去遐尔侪年，互中国人糟蹋去，咱无过咱家己要过的生活，咱无过咱家己要所想的代志，所以过去拢是白白的日子，拢已经迄种浪费掉。咱真真正正的新鲜，是为即马来开始。
有些代志嘛真趣味，我会晓甲咱讲一讲。咱自从2006年，啊2010年开始去日本的靖国神社，到今日，没有一位童星受训以后，啊离开世间的，你看奇怪。我认为，日本遐英灵拢伫甲咱大家保庇啊。我不迷信，也许是巧合。我从细汉看到彩虹，到今日才阁看到彩虹，我信心十足。另外，你8月12号到16号。我们第四次要去靖国神社参拜，那边开放30名的名额，给咱的参议员跟众议员参加。所以，你若有想要8月12号到16号去参加，赶紧把你的酒店报名，还是也把中央办公厅报名，只有30名，因为群秀30名已经满了。现在过来就是参众议员有30名的名额，费用是38000。这摆我们很特殊，咱这边要去奇玉县，就是茨马米海啸最严重的迄个关，要创啥呢？我们要去植树，要去种树啊！咱甲伊已经通知好啊，台湾民众要去种树啊，一人种一丛。你种一丛的时阵，种落去，你会当立一个牌子，台湾民政府什么州啊，什么职称，某某人，甲种落，种伫迄树仔边啊。咱开一撮钱，日本人爱甲你照顾一世人，伊爱甲你压水啊，啊，搁惊死去。你记住甲种落。妈伊去遐看，我甲你保证，绝对画好画画了好势好势。日本人就是真正种了无好势，伊咪偷偷甲你换汤叫正常个，啊正常大大个。所以呢，咱要知道，咱即个今日我宣布，咱参众议员会当去参加，因为伫咱之前个疫情，希望。去甲日本39100名的英灵感恩报告，我们要执政了，请你保佑我们，啊，保佑你也让这点今后的参众议员。所以，为今日下会以后，你着咱甲酒店登记，甲中央办公室登记。啊，8月12号我们会准时出发，啊，有一天的时间。即马签就会有啊，马上去签。你咩先卖单迄个旅行证件啦？我甲你讲拢听无来咯。是中华民国，台湾当局啊。中华民国，迄是台湾当局。你爱先甲签，你无多啊？安怎讲？咱人数无够啊。你即马互伊以后，你袂当找是要做啥？但是我甲你讲哦，你的身份证。你即马去关岛去塞班会使用啊，你知唔知？不用 passport 啊，去关岛会当用你的身份证啊。塞班，关岛甲塞班是上个土地，美国的土地，已经开始甲你接受啊。咱去年去日本，你机场日本的银行，你摕迄张买当去换钱，唔是换钱啦，迄张袂使换钱啦，迄张会当。取代汇账，可以证明可以换钱。你有个人，你外口有人讲，啊，你咧假，拜托，你去日本试看卖看会使，你去美国去试看卖，啊，所以呢，你若无护照的，申请中华民国护照，歹势，互你加浪费一摆，啊，互你加浪费一摆，无要紧啊，你只要申请，后摆再叫中华民国念你啦，安尼好不好？好啦。啊，没你了。所以，你若无的吼，你若无的，会当请哈，会当开请，
八月十二号还早。来，只有在美国支持下获得最高胜利，啊，会有面子凯旋返回大陆，才会接受美军占领台湾未经协商的占领出勤，或许会遭受中国军队的反抗。然而，美国以顾问的方式军事控制台湾，在当时的时点是完全可行，而且为中国官员所建议。许多中国官员一再请求美国能够提供最大的军事援助，甚至已建立军事共管台湾百万人以上的在台中国难民，期待台湾能由美国暂管，以保护其生命及自中国所抢救的财物。但是大部分的本土台湾人痛恨中国国民党，惧怕中国共产党，而欢迎美国军事占领台湾。大多数本土台湾人吃的托管是美国，获得盟军最高指挥官麦克阿瑟介入的代替阿富汗的看法。独立派人士认为并无可能即立即独立，而与托管派的人士合作以为过度之需，而且在台流亡的中国人应该是可以接受托管要求诉求。国府官员则当然是大力反对，一方面是认为其有失国府的颜面，另一方面则是认为其可能终将导致台湾沦入共产中国。国民政府应该是欢迎，而且是需要美国借由军事及经济控制介入台湾事务。在当时的危急情况下，中国官员会接受任何保护台湾的建议良策。由以上的探讨可以获得下面的结论。 A， 台湾领土并没有依照开罗宣言归还给中华民国。 B， 美国至今对台湾领土仍然拥有占领权，而美国军政府则是以顾问的方式控制台湾。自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后，美国军政府应该是持续在控制并且保护日本台湾以尽其占领的义务。其六十八年前到今天，对日本合约尚未完全签订清楚美国涉及于开罗宣言的道德义务，而对本土台湾人希望美国能军事占领台湾的呼唤充耳不闻。然而虽经过六十八年，本土台湾人先前的呼唤仍然余音袅袅，仍是台湾地位迈向正常化的口号。所不同的是，在对日本合约生效后，美国已经不需要再受开罗宣言所约束，并无理再度忽视本土台湾人，重提美国军政府亲自执行台湾占领并依国际战争法设立台湾民政府的要求。第一，六十八多年来尤其仍是真理的事情是，无论中国是否要借军事或经济力量企图并吞台湾，美国军事占领台湾，日本台湾将是阻止台湾被中国并吞的唯一保证。一，本则为中国殖民政权的中华台北，就法理而言，对本土台湾人并没有代表性，只有台湾民政府才能代表本土台湾人。在台湾地位正常化的过渡阶段，美国应该以配套方式允许服务流亡中国人之中国流亡政府以及服务本土台湾人的台湾民政府分别运作，即以双政府模式。而在两岸中国人彻底和解后，则其终止中国流亡政府在台湾的运作，以使日本台湾地位能确实正常化。
各位，您即摆所看到的，就是咱今日上会上界标的重点。美国确确实实开始咧安排中华民国和台湾民政府双政府的政策，所以你看啊，台湾民政府真济措施，中华民国拢无咧甲你干涉，无咧甲你处罚，无咧甲你处分，是安怎？因为美国要求。台湾民政府是按照国际法所成立的，咱上课上足一摆，以初级班、高级班内底，每一班的上课，我们一而再、再而三，甲各位强调，我们台湾民政府有法理上的依据，我们绝绝对对会当行得正、站得正，而且我们台湾民政府。希望能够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我们要执政。我们要执政，问题是我们台湾民政府执的政，到底是中华民国政权的延续下来，或者是完全的革新？这是咱来说起的。我是咧烦恼，咱若无法度完全革新、完全创新、完全维新的时阵，我们不需要去接这个政权。我们没有把握，我们干嘛去害台湾人？我们没有把握，美国也很痛苦。所以我不要办要求在座所有同心一定要去谈法律，啊，不要跟美国战争，干一项代志啊，法律战争尔。你要让美国来保护你，用法律让伊投降，用法理让美国投降。用法理让中国投降，你中国国家大，不是讲有武器就好。那武器，美国的武器的进度是中国的50年，上少相差50年，中国绝对唔敢战争。你看我这边的越南，我等下告伊讲。5月13，越南暴动。越南被暴动以前，我所了解，我是这个所在，嘛甲讲出来嘛无要紧。美国足侪单位拢去比，拢去比越南，伊准备，和越南甲中国开战。本来设计是5月13号的时候。只要小规模的示威就好啊！啊，那你知道越南人穷太久了，政府给你抢物件无多，啊，转去刚才跟着暴动，这逼得美国后来阻止了这件事情。所以5月18号礼拜天本来被大游行、大示威，啊被。挑衅那个中国的，竟然挑衅起来。你看这边越南的暴动，中国的官方、中国的媒体，拢点都没有发一点点声音。伊很害怕去支持中国的民族主义，啊，民族主义支起来就是美国的用意就在这里。就这边。美军开始入来台湾，跟咱讲不要对外不要声张，我们在 FB 脸书上面不要讲的太多，就是有图片我们也不要贴，因为美国还没有预备好，他一定要很短的时间里面，将整个台湾作为军事基地完全掌控在手上以后，他会开始跟台湾民政府谈判。这个时阵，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伊会开始运用。所以你要看台湾民政府，伫网顶的所有网络的这物件，其实是民进党、国民党、共产党最喜欢的东西。他希望从里面吸取经验，吸取战争法，未希望用战争来甲美国来对抗。但我来告伊。百分之百，你99%，百分之百的保证，
任何人、任何一个团体已经没有机会了。当林振禄说下架伦敦，连美国国防部的智库、国运智库、国会的智库都称赞我们，陆陆续续让人来拜访。我告诉他，我们有100多个团队在研究战争法，你有对不对？有。今日在座才300人，咱即马后摆要甲讲哦，有300个人一起研究战争法，你讲安尼好不好？好。研究啊！你不是刚研究战争法的啊？你即马开始，你要以身作则，你要以你本身做示范，给所有的人。我甲各位，我再讲一摆，四千位的职位有很多，你做不完呐、啊，所以你们之间不用勾心斗角。你们之间不用抢破头，拢中无威啦！我给你报警，你们考试通过以后有一个议员证书，这议员证书呢，我将交给2位议长去发核发给你们。我叫议长，你应该去办公室，啊，议长来发给你，甲议长熟悉。做规波的议员，议长啥物人都搞不清楚。像话吗？虽然不是算的啦，即马是中央在指定啦，在投票的时阵，你嘛有一票呢。但我来甲各位讲，你要投票，你一票你免用币，我先甲你讲嘛。哎，你那边一定是死刑啦，我先甲你讲。你哪会把握？你退出台湾民政，我们不会要求，不会强迫。但你俩很有把握，而且你真真正正为台湾人做事情，我欢迎你加入台湾民政的议员行列。这是非常不容易，没算计的要做议员，啊，这几组哦，不是适当啊，想我嘛。议员没有年限，4年，4年，4年，一年才做而已。阿你好不好？好。与民意代表不会有年限，你爱做哪部就做哪部。不过呢，我们可以考核，你做议员你有打拼嘛？大家拢在睡，投票也无欢人，干那领钱阵才看有人在比赛，爱读书。我跟你讲哦，你唔通看哦，我拢无咧跟你注意，我其实我拢非常注意这个细节。什么人来？有咧读册，有咧看册，我拢咧跟你注意。有人来就开始开讲，吼、哦，东家长西家短的，无效嘛。你来这个所在，就是要读破你的嘛。我希望你从这个所在，你的位置。动作多出快，认认真真念个3天2夜，安尼好不好？好。这里，你有发几本台湾民政府的阁员、他议员的进阶班的教材，来对光头见警官。各位，你爱去看，去三江五岸来滴。爱画重点，你这本来的要把它画重点。同时，这本你嘛爱看。你是议员，你要审查这个法案，你袂当讲你唔知影。所以，下课以后，你若还袂要睏，你当先去洗身躯。爱洗澡的时阵哦。你对好，阿哥你对后边还有10几间的浴室，你都可以用。男同志哈、哦，来后边较侪人，后面这边排队后边可以，那个第3教室的边啊，
啊，楼顶的迄个叫浴室是较少，但是这个所在第三教室的边啊有十几个浴室，同时都可以，化妆室嘛是十几个，所以今日上课我要上到这，啊，我不要祝你晚安，我要给你祝你认真看书，谢谢各位，各位。